注意看这个卑鄙的老外。之后啊，直接又来，又是这样。还有一个就是运动员场上，又是这样。在这场中国选手刘策和荷兰恶徒埃利诺的比赛当中，刘策万万没有想到，埃利诺竟然无视比赛规则，无视裁判，三番五次对他进行恶意犯规。刘策作为目前我国最出色的重量级选手，也是目前中国首位世界级双冠王。在搏击擂台上的刘策就像一个巨神兵，双拳犹如两把大锤，轮番一众高手，双腿更是化作镰刀，让无数英雄高手竞折腰。而来自于荷兰的马里诺，不仅在比赛当中相当的无耻，在赛前也常常对对手进行挑衅，是一个不折不扣、自大狂妄的恶徒。好，让我们一起来先看一下双方的赛前数据对比。刘策身高1.94米，马里诺身高1.89米，双方臂展都是1.91米。而在年龄方面差距还是比较明显，双方差了9岁啊。刘策的话要比对方年轻很多。好，这边双方比赛已经开始了，注意看红方选手刘策，而蓝方选手便是马里诺啊，对方是一个拳坛老油条了，来自于荷兰。双方不仅年龄上差了9岁啊，在身高上我们侧面上来看也相当明显了，比赛经验会更丰富。对，刚才呢其实跟大家介绍了2位选手，现在继续来说一说。斯考滕上来之后啊，直接连续的重击，刘策能不能扛住？刘策连续2次这个注意力不集中啊，遭遇到对手连续的重击。斯考滕在场上的是没有给任何的机会，刘策稍一走神，马上就输出自己的重击，还在猛攻，我们看还在猛攻，连续的打斧、高扫、袭击，刘策不知道能不能扛得住。再来前手的摆拳，刘策现在只能用手来护住自己的脑袋，连续的上勾周旋。好在刘策的抗击打能力相当出色，要不然刚刚真要被对方这一连串的进攻给一波带走了。可以说这个马里诺是在规则的边缘疯狂徘徊。给大家科普一下，在自由搏击的擂台当中呢，如果2名选手开始了搂抱那这个时候应该裁判介入将2个人分开。刚才马里诺也摆出了一副等待裁判的感觉，骗到了刘策，结果就在刘策放松的时候，他一把推开刘策，然后开始补拳。可以说他的演技很高超但是他完全没有武德。斯考滕防住了。现在因为斯考滕刚才输出了非常多，所以现在是需要缓一缓。现在是刘策的反击机会，我们来看一下他有没有更多的一个进攻。双方互相前刺，低扫，连续低扫。刘策现在就属于一个爆炸站的比较紧，但是我已经没有空间和这个预判能力来进行躲闪。是因为刚才的连续的重击不仅是这个身体承受能力，还有一个就是运动员在场上，又是这样。我们的裁判艾迪提示斯考滕要听裁判的指令。比赛才开始还不到1个回合的时间，这个马里诺已经连续3次来偷袭刘策了。因为这个马里诺心里很清楚他知道自己的年纪上很吃亏身高上也很吃亏。如果不速战速决，赶紧解决掉刘策，那么等待他的只有失败。但以这样的行为赢得了比赛，那又能怎样呢？他能收到的只有万人的唾骂。刚才跳在空中的一个上勾。好的，又是连续的左右。低扫，连续的低扫，连续2次砍腿。好，这边第1回合比赛结束，在第1回合刘策硬生生吃到了对方3次偷袭，但最可笑的是，现场裁判没有任何一次这个正儿八经的扣对方的分儿，只是口头警告了1次，而其他的时间他都是当作没看见。我们看这个马里诺像发疯了一般想要一口气吃下刘策，但他也没有想到这个22岁的东北辽宁小伙他的硬度这么的强，这么的高。好，这边第2回合双方的比赛开始了。在第1回合刘策吃了亏，看一下第2回合能不能够找回他的面子。大家看看重开第2回合之后呢，会不会有所改变？对手马里诺斯考滕呢是今年31岁目前的他的历史战绩20战15胜5负，也是战绩还是非常不错的。刘策呢，目前呢我们看他历史战绩呢10战8胜2负，其中有2次是 KO。对。因为这个来自于荷兰的这个斯考滕呢，都知道荷兰这个是世界上平均身高最高的一个国家。对，所以出大级别的选手呢是非常的多。
而他肯定能找到这个很多跟他身高相仿的这种训练的伙伴啊。对，但对于刘策来说就不是那么回事了。刘策可能就很难找到跟自己身高相仿的这种训练和陪练的对手了。你看上来第2回合之后，刘策稳了一些，对，其实对手并没有能够占到太多的便宜。刘策可以说是目前我们中国自由搏击领域在重磅级拳坛啊最能够拿得出手的一个选手了。可以说刘策就是相当于我们中国篮球界的姚明啊，他的身形体型呢，在对外的时候，无论是对战英俄美法任何一个国家的选手啊，他都不吃亏，而且大部分的时候和情况呢，我们都是占优势的。在这一点上啊，我们真的是看到刘策的比赛会感到发自内心的自豪。主席，裁判这个是不可以的。提醒是不能用头去顶对手。是。我们看这个马里诺斯考滕啊，是属于这个在规则边缘游走的选手。对，这是比赛经验的这样的一个情况啊。是。对于刘策来说，这场比赛应该是学到了很多。漂亮！对手后退了，我们看。刘策要抓稳自己的进攻的节奏，这个机会要抓住。对手退了，刚刚这下有效的重击了对手。上攻又一次，你看有效连续第3次、第4次，有没有后手顶膝？对手还是不倒。现场的观众也发出了这个雷鸣般的加油的声音，给刘策加油。正灯漂亮。第2回合还有最后的10多秒了，刘策这一边一连串的进攻打了半分多钟啊，但是这个马里诺就是不倒。但是这一波连续的反击和重击啊，也是把第1回合的面子和情况都找了回来。我们看马里诺的反击，此时此刻就像棉花糖一样，对刘策造不成任何威胁。第2回合比赛结束了。没办法，体能上的话也是跟不上了啊，包括在时间上也不太够了。到目前为止2个回合，双方各拿下1个回合。第1回合是马里诺的，毋庸置疑，对方通过卑鄙的手段拿下。不过第2回合很明显是刘策啊扳回了一城。双方目前现在是1比1的一个战况，不过接下来还有最后1个回合，第3回合。可是现在2个人的体能都到达了极限，就看谁的意志力啊更顽强了啊！到底谁更强？我们先画一个问号，来看一下最后1个回合的对决。双方再来第3个回合，现在感觉啊胜负的天平是处在1比1的这样的情况。斯考滕的高扫。分开之后又是要打刘策，这次是机灵了。而且其实我们现在看到刘策，应该说心里有情绪，对啊，心里有小情绪，很不舒服。你第1回合这个利用这种规则的这个边缘占了很多便宜，刘策的边心要打回来。刚才有连吸，然后有缠抱，又是这样的情况。刘策啊，这个刚夸了他，结果就又吃亏了。对手应该说这个方法打得很油啊。我现在真的很强烈建议我们中国的拳击协会啊，禁止这个选手来我们中国参赛。短短的3个回合，对方连续4次偷袭了刘策，我真的是受不了了。而且现场裁判的话也是完全不管不问，这个偏袒的行为呢，我只能说已经是明显的不能再明显了。不过我们看刘策好像是因为对方的这个偷袭呢，变得更为兴奋啊，变得更为亢奋了。漂亮，连续的重击。最后1个回合，我们看马里诺已经不出拳了，漂亮，他的拳也很软，很明显此时此刻他没有了体能，而且我估计他现在还在找偷袭的机会，要小心，又来，又是这样，你看，我就知道这个家伙呀，他是贼心不改。低扫，继续低扫，刘策想要进，前刺。在上钩，但是都被对手给挡住了，又是低扫。双方啊，这个进攻的威力都下来了。是，这会儿呢，更多的要看自己的毅力，看谁咬牙坚持。对，刚才这个刘策的教练大喊“手拿高，手拿高”。对，你看他还有这种小假动作，把自己的拳往外甩一下，然后给你一个假动作佯攻，要加把劲，因为目前看起来。这个比赛的压制能力啊，他还不够。对，第3回合，对手打得很油啊。对，第3回合的比赛马上就结束了，这场比赛真是给刘策啊，真是上了宝贵的一课。我们看这个马里诺呢，通过这种油滑且非常肮脏的手段啊，在不断得分。
但是刘策这一边比较耿直，我们玩心机啊，玩心眼子啊，的确是玩不过对手，但绝对实力啊是不弱于对手的。最后的10秒钟，比赛马上结束。低扫，最后10秒。我觉得我们的裁判 idea 也是用的生命来拦开这两人。好，这边双方的3回合大战终于结束了。那么最终的判定结果，哇，刘策很遗憾输掉了比赛。但是我只能说啊，虽败犹荣，败给这么一个卑鄙恶徒那没办法，对方耍手段，裁判也不管，打分员眼睛更是瞎了一样啊，那没办法了。虽然说输掉了比赛，但刘策也学到了非常宝贵的一堂社会实践课啊。好，比赛到此结束。还是那句话，我强烈建议国际拳击组织给这样的选手终身禁赛。中国选手一出场，全场的老外都惊呆了，各大知名频道、各大媒体都抢着来转播这一场比赛，因为这是第一次有身高2.2米的中国巨人来挑战美国拳坛。曾经在美国篮球界有一个东方巨人姚明打出了名气，让老美知道了中国人一样可以制霸 NBA。如今又来了一位神秘的中国巨人，向美国拳坛发起冲击。我们看视频当中这个身材魁梧的巨人，他就是董建军，身高2.23米，臂展2.19米，绰号泰山。听说董建军的到来，美国的各界名流大咖、世界级拳王都前来观赛，都想亲眼目睹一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到底有怎样的本领。我们再看视频当中现在的老外，就是董建军本场比赛的对手艾利克斯，身高1.93米，臂展1.95米。这个艾利克斯可谓是信心满满，因为他相当的瞧不起我们中国人，还在公开的场合羞辱我们中国人是瘦弱的猴子。无论长得有多高啊，在他的面前都是不堪一击的东亚病夫。所以说本场比赛他是主动申请来做董建军的对手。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董建军到底有怎样的本领。好，费特比赛开始。我们可以看到很明显啊，在身形上的差距，这可不是一丁半点儿啊！董建军高了对方啊将近30公分。其实董建军最开始呢，他还真是一个篮球运动员啊，但是后来他发现啊，自己对传统武术啊，对这种搏击啊更感兴趣。所以他便自学了我们中国的传统武术啊，包括散打，包括像韩国的跆拳道，他也学过。美国选手艾利克斯，他嘴巴非常的硬，但身体啊，我们看非常诚实。比赛刚一开始呢，他把这个距离啊把控得很远啊，打得很猥琐，很谨慎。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啊！一个身高2.2米的东方巨人啊，站在任何一个人的面前，我相信，都会被这种气场所吓到。好漂亮，打晃了，简简单单的一个前手，对方刚刚这个眼神啊，已经有点迷离了。董建军他是居高临下，打得很舒服。好，倒了。但这一下应该是董建军啊把对方给压倒啊，并不是击倒，没有给到读秒。干什么？观众朋友们，他把比赛要打成这个综合格斗吗？他想摔董建军，有点意思。其实我们别看董建军啊长得这么高，但实际上仔细观察他的步伐呀非常灵活。当然了，这要归功于他曾经的篮球训练，因为篮球运动员的脚步和步伐都是非常的花哨啊，跑得也都很快。哦呦，前手倒了，很清晰，这绝对是一个读秒。好，现场裁判也完全没有包庇对方。哇，只是一个前手，观众朋友们，轻轻的那么一点啊，那么一动，对方就倒了。
我甚至感觉刚刚董建军啊，可能发力还不到30%啊，还不到30%的力，可见董建军的力气有多么的恐怖。我真的无法想象，如果董建军一会儿啊全力打出一拳，会是怎样的感觉。你看，很轻的啊，轻轻的一拳，而且刚刚这一拳也很快啊，的确是不好防。好，观众朋友们，第2回合已经开始。我们来看一下埃里克斯，美国选手会不会改变战术？能感觉到他是想往里冲，好像打内围。哦呦，轻轻一碰，哈哈，轻轻一碰啊，又倒了，什么情况？你要困了你就回家睡觉去啊，这个找老婆孩子睡觉去啊，别在这块打拳了。这个美国选手埃里克斯啊，我严重怀疑他学习过日本的空手道，这拳法来也空空，去也空空啊，打得很凶，就是打不着人。哎，什么情况？我们这个谈笑间啊，他又倒了。你看，把这家伙累得满身都是汗水。漂亮，前手又打慌了，又倒了，又倒了。哦，但这一下裁判没有给到读秒，也算是照顾对方一下。现在美国的埃里克斯啊，他已经是完全失控了啊！他知道自己呢可能在技术上打技术啊绝对打不过了，所以说便背水一战，玩了命的啊，大力摆拳。哎呦，倒了！这一下裁判你还怎么包庇？比赛结束，比赛结束了，观众朋友们，这位神秘的东方巨人，他今天让我们见识到了他的风采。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精彩回放，看一下董建军这一拳啊到底怎么回事。啊，就是前手啊！这场比赛董建军的后手拳啊，还几乎没打。要身材有身材，要技术有技术，观众朋友们，这简直就是无敌了！有一个我们中国人的骄傲，黄种人的骄傲。好，恭喜董建军！同时，感谢屏幕前啊您的收看与支持，咱们下期视频再见。19岁咏春拳女传人在日本擂台惹下大祸，2秒6拳打碎日本女拳王头骨，当场打成脑瘫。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本场比赛这一场非常精彩的中日女子拳击大战的现场。好，那这场比赛可谓是非常精彩了啊！因为我们中方的出战选手呢，是一位来自于广东佛山年仅19岁的咏春拳女传人王小慧。好，我们仔细看比赛已经开始了，带着蓝色拳套的姑娘打得非常的凶啊，没有错，她就是我们的咏春拳女传人啊，才19岁的小慧。那么这一次他是来到了日本的横滨，也就是说我们本场比赛是客场作战，来到了日本。好，我们仔细看穿着红色拳套的家伙啊，就是日本的女拳王中村美优。好，在赛前接受采访时，这个中村美优的确是非常的猖獗，他表示说自己呢是亚洲女拳王啊，他说我们中国人只是窝里横的胆小鬼，绝对不敢来日本挑战他。谁敢来就打死谁！哇哦，观众朋友们，他的确是非常的嚣张。我们看我们的小慧连续重击，这个拳法明显是有效果了，对方有点站不太稳。中近距离是发挥咏春拳最好的一个距离。我们看比赛开始，小慧呢可以说是全程在追着对方去打，这个气势上来说呢，已经是压倒对方了。
腹部への攻撃高梨いいですね。いいですね。ボディも効いてますね。お互いパンチありますね。但是日本选手这个中村美优这个家伙的报价啊，双手拿得很高。我们看小辉呢也是尝试去打破对方的这个防守，的确有难度，但是没关系，他防上面，我们打下面啊，上下齐手。そうですね。強いので。好，没有错，各位观众朋友们，比赛第一回合已经结束，的确是非常的精彩。我们的小慧把他的咏春拳啊发挥的非常的不错。咏春拳呢是一个招式小、速度快的传统武术啊，发源地呢也是来自于广东佛山，并且啊它的创始人啊本身就是一个女人。是一个女师傅啊，所以说当时有这么一个说法啊，只有真正的女人女高手才可以把咏春拳发挥出最大的威力。实际上是这么一个道理，因为咏春拳本身啊，它是带一定的柔的属性，女性的身体和她的柔韧性要更好啊，所以说呢，女性能把咏春拳发挥的更出色。好，我们看这个日本女拳王，很明显啊，她已经被打懵了，观众朋友们。那么在第一回合的话，他全程被暴打啊，几乎是没有任何反击的一个机会。好，接下来看一下双方比赛第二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好，我们仔细看，我们的小慧几乎是不做防守。但是要小心，对方的话也是有一定的终击能力。又一次疾风暴雨般的重拳，我们不断的尝试把对方啊压制到某一个笼边啊，把对方像一条狗一样给他圈起来。这场比赛举办地点在日本，台下的观众也都是日本人，包括现场裁判也是日本人。啊，只有王小慧啊，我们是中国人。但当然，这个拳套不好说，观众朋友们，没准是 Made in China， 我们中国产，哈哈，因为这个中国制造流向全世界。小慧才19岁啊，也就是18周岁。据说他3岁时就开始练习咏春拳，很早了。好，最后半分钟的时间。好，连续正蹬呢，把对方压制到笼边，给对方做一个困兽斗。だいぶ分がいいので、そうですね、ローキックなり。好，没有错，各位观众朋友们，比赛第2回合已经结束，2回合的大战非常的精彩。我们的小慧把这个日本女拳王啊打的是一点招架之力都没有。总而言之，这场比赛看的的确是非常的解气，我相信屏幕前的您呢看的也是非常的过瘾。没有错，打日本选手，你别管是男是女啊，反正打了，我们看着就是过瘾，就是精彩。好，接着看一下双方比赛第3回合的精彩表现，精彩的对局。我们看这一回合，对方呢是有了搂抱的这么一个行为啊，也是来限制我们。这是今天的最后一回合的比赛了。そうですね。完全に今ポイントは取られているので、取り返すつもりで前に出てほしいですね。前に出たその後何がありますかね。そうですね。今パンチの打ち合いではやっぱり高梨選手に分があると思うので、先ほどローキックに切り替えたりしたんですけど、何か一つ自分が出しやすい一つポイント。哦呦，小心，对方这一脚踢得很重啊！小慧，哦呦，又是一脚。我们小慧不仅是拳法厉害。那么今天能看得到他的抗击打能力啊，也是非常的可以。好，距离比赛结束还有最后1分钟的时间，看一下小慧本场比赛能否去 KO 对手啊，最好是能够 KO 他。前進前進。
さあガード上げてしっかり上下散らして。そしてやっぱり松下選手。好，连续砸击这个重拳，哎呦，什么情况？我们看日本选手啊，他整个人瘫坐在了地上，哦，裁判赶紧终止了对局。我的天哪，太快了！咏春拳真不愧是咏春拳啊，快如闪电，我们根本没有看清楚。我们再来看一下小慧是如何击倒对手的。我们看连续的重击，哦呦，慢动作之下，这个拳速度这么快，很难想象在正常速度之下看不清楚也是很正常了。好，让我们再次恭喜。不打了，不打了，不打了 ！TKO，TKO， 广东16岁咏春拳传人傅涵参赛，重拳 KO 韩国女天才，吓得韩国人赶紧扔出毛巾投降。好，各位观众朋友们，欢迎收看世界比武大会，走进韩国首尔站的现场。好，我们注意看左边选手穿着灰色小背心的，便是来自于我们中国广东佛山。
的前手摆拳，漂亮，继续！哇，前手，我微笑就啊，注意看，开局还不到20秒，吴雪松就被老外一拳打翻。此时台下的老外都开始庆祝胜利，然而就在他们以为自己胜券在握时，吴雪松不仅站了起来，而且还加倍偿还，打得老外抱头鼠窜，怀疑人生。这跌宕起伏的剧情，连武僧一龙都看到傻眼。好，我们注意看视频当中正在出场的选手，便是来自于中国的搏击鬼才。年仅23岁就已经名声大噪，不仅有着自己独特的打法风格，而且生涯总战绩19战全胜，从未有过失手。他便是搏击鬼才吴雪松。吴雪松不仅是一个搏击鬼才，同时他也是一个拼命三郎，既有天分又努力。观众朋友们，他不成功谁成功啊？而今天吴雪松的对手也是一个世界级的王者，他就是曾经的 WBC 世界拳王金腰带的拥有者何塞·鲁拉斯。此人身经百战，而且这一次呢是来势汹汹。而且赛前何塞·鲁拉斯也公开表示，天才只是践踏的门槛儿。这场比赛如果一个回合之内打不赢吴雪松，都算他输。好，口气的确不小，但是到底是骡子是马，我们牵出来溜一溜就知道谁真谁假。何塞是一个多栖选手啊，泰拳、MMA都参加啊。是的，所以像这样的选手，他会比较滑头啊。经验也多。对。所以今天对吴雪松来说也是一个不小的考验啊。今年是否能顺利的拿到诸神之战的小组出线？对。在整个2016年呢，是吴雪松呢，我觉得是他一个突然爆发的一个年份。吴雪松还是哇，这是一个冷拳，一个后手拳。雪松有点大意了。哇，看来老外赛前吹牛说一个回合之内 KO 我们，好像并不是开玩笑啊，他的确是具备这样的本事。现在开局还不到1分钟，吴雪松惨遭了一次读秒，但是吴雪松毕竟也是一位天才选手，我们并不是软柿子捏的。好，站起来的吴雪松现在很被动，他还需要一定的时间呢来缓冲来缓解一下自己的眩晕感。但何塞·鲁拉斯会给他这个机会吗？会非常善于这种中远距离的这种奔袭。对，我们看一下雪松到现在也没有特别的着急啊，还是要控制一下。何塞的这个假动作做的还比较不错。对，刚才的一个后手的一个拳法击倒，就是在前手晃了一下。其实我们看这两个选手的臂展都非常的高啊。对，哇，雪松这个时候不能硬进啊。对，何塞很快啊。何塞的非常灵活，而且身体的这个姿势的改变往往能够躲过雪松的非常直接的进攻。对，他的攻击路线比较多。漂亮。漂亮！标志性的前手摆拳，拿回一城。观众朋友们，这就是传说当中的大意失荆州啊！这何塞·鲁拉斯满脑子都想着如何去 KO 掉吴雪松，却忽略了吴雪松的重拳有多么的猛。现在两个人1比1打平，各有一次击倒读秒。一回合还有最后50秒钟的时间，我们看吴雪松的是不断的前压，他的脑子里现在也很想要 KO 掉何塞·鲁拉斯。我们看他攻击距离也很长啊，所以这个时候本身何塞的这个就中远距离奔袭都比较突然。对，然后雪松在近的时候一定要做好防守。对，第一局刚刚进行了2分钟，就双方互有一次读秒啊。雪松我觉得这个时候应该不要跟何塞做这种中远距离的这个动作的互换往返，要拉近距离做这种阵地的打法。好，观众朋友们，双方第一回合比赛结束啊，情节的确是跌宕起伏，非常的精彩。赛前这个老外扬言他说一个回合之内 KO 不掉吴雪松，他就弃赛投降就算他输。但是很明显，他并不打算投降，他想继续战斗，想把面子找回来。因为在第一回合，吴雪松给他吃了一个重重的一拳，没错，就是这一拳。这一拳让何塞·鲁拉斯是颜面尽失，狠狠地打了他的脸。因为赛前何塞·鲁拉斯表示说天才只是践踏的门槛儿，但很明显吴雪松这个天才的确是给他造成了不小的威胁。好，随着眼前的美女登场，让我们一起来期待一下双方第2回合的表现，观众朋友们千万不要错过。好，我们来进入第2局，看看我们在这个双方在技战术上，我估计何塞不会变化他的技战术。是的，因为本身呢，我们看虽然说何塞他是
有过这个 MMA 的这个打法，但是我们看他站架并不像 MMA 选手那样拉得那么开。对，首先要拉进去啊。对，这个何蔡这个前后这个左右直拳的这个距离啊，非常的长，中近距，而且他从来不会打这种中近距离的拳法发力，都是放得很长。哇，第二回合的吴雪松呢是越打越猛，越打越有感觉啊，只想打到何塞鲁拉斯的内围，而反观对手却畏畏缩缩，利用起了自己的超强臂展和灵活步伐呀，打起了游击战术。很显然，他对吴雪松的重拳啊已经开始忌惮了，他很害怕吴雪松啊打入到他的内围。对，又是一次，你看又是一次这种，而他是从上往下去压过吴雪松的前手，防守的前手。对。漂亮，击败球！哇，刚刚又是一个前手后手前虚几次啊！哇，前手，微笑救啊！这我们看还可不可以？哇，观众朋友们，这个何塞鲁拉斯的忌惮是有原因的。吴雪松一旦打到内围，果然真是没他好果子吃啊！又是一个前手，现在需要打准的。哇，这是漂亮球！这个倒地的场面跟雪松 KO 看上奥斯坦的一模一样。好，观众朋友们，精不精彩，好不好看？这场比赛吴雪松的表现，我只能用完美2个字来形容了。虽然说开局并不是很妙啊，开局就惨遭读秒，但是后面的话是扳回了一城又一城，直到拿下比赛胜利。这就是搏击天才啊！不仅实力强劲，还有一颗非常稳的心态，有一颗大心脏。好，恭喜吴雪松！同时十分感谢屏幕前您的收看与支持。好，观众朋友们，咱们下期视频再见。给我瞄准了打！他是泰国拳坛最硬的男人，扬言打中国人从不防守的被查差。不过，当他遇到咏春拳第23代弟子魏子钦时，这场比赛会是怎样的结局呢？我太难了。我们注意看视频当中正在出场的拳手，就是号称泰国有史以来最硬的男人。他的身体硬度据说比波球、比罗唐还要硬，他就是佩查差。上战绩到目前为止85胜26负，他输过赢过，但是观众朋友们，他就是从来没有被 KO 过，也从没被击倒过。他的人生座右铭就是：只要我不躺下睡觉，没有任何一个人能把我放倒，就是这么狂。而这一次他就更狂了，因为他听说他今天的对手是一位年轻的中国小将，他便当众表示，打中国人完全不用防守，防守一下都是孙子。而眼前的这个瘦小伙便是佩查差今晚的对手，来自我们中国的咏春拳第23代传人魏子钦。这个小伙将咏春拳带到了现代搏击擂台，而且目前为止生涯战绩26胜3负。可以说魏子钦这个小伙的出现打了很多瞧不起并且质疑我们中国传统武术不能打的人的脸。好，闲话少说，我们比赛开始。泰国的佩查差刚开局就吃到2拳，但看起来的确是硬度相当不错。这个佩查差呢，他日常的训练也相当变态。别人训练都是打沙包、打沙袋或者打木桩子，而他的训练就是被别人打。没错，站那不动一动不动，让不同的人来打他。为的就是提升自己的抗击打能力，甚至还会用这个粗盐来搓洗自己的身体和皮肤。以提升自己的皮肤硬度。我甚至一度怀疑这个家伙是不是有什么这个受虐倾向。魏子钦相当灵活，连打带闪，让这个佩查差呢是看得见而摸不着。好，顶膝有命中。好，击倒了。第一回合我们看，哇，这一下击倒也打破了佩查差呢以往的一个从未被击倒过的记录。魏子钦明显想要乘胜追击，连续的补刀。哦，这连串连打11拳的。
但泰国最硬的男人果然不是浪得虚名，对方这个恢复能力和抗击打能力的确是够变态。在这么一连串的猛攻之下呢，还能站得住。哇，魏子钦的身法和步伐相当的灵活。此时此刻，他就像一个西班牙的斗牛士啊，把这个佩查差呢当成了一头疯牛，当成了一头野牛来斗。好漂亮，又是一个上勾哦，顶膝。佩查差有点上头了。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啊，他真的是完全不做防守。好，一回合比赛结束。这个佩查差现在此时此刻应该是相当的愤怒，因为魏子钦打破了他从未被击倒过的记录。我们注意看，在第一回合，魏子钦的说不防守，还真就不防守。哎，注意看魏子钦，哎呦，皱着眉头，应该是在抱怨着什么？他应该是在说呀，这个家伙怎么这么抗打啊？就像是一个人形的木桩子啊，根本打不坏。在比赛的前2个回合，毋庸置疑，魏子钦已经是顺利拿下。但是接下来还有最后1个回合，比赛还没结束，还没有到最后一刻为止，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的。好，费特最后1个回合，比赛继续。魏子钦呢，他的身高比对方高了很多啊，居高临下，所以说打得很舒服。我们能够得到对手，而对方啊很难够得到我们。这一回合，佩查差依旧是相当勇猛，依旧是横冲直撞，完全不做防守。如果说是其他选手受伤这么严重的情况下，裁判早就终止比赛了，但他是佩查差。他的抗击打能力在整个拳击界啊相当出名了，所以说裁判呢也是没有叫停比赛。第3回合最后的1分半。哦，这个伤况太严重了，但是他呢还有体能啊，还在往前冲。所以此时此刻，这个泰国选手佩查差他唯一能赢的途径，那就是 KO 掉魏子钦，因为在分数上双方差的实在是太悬殊了。有可能魏子钦的有效打击数是对方的3倍都不止。即便看不懂拳击、不懂规则的，我相信也能看得出来。好，连续的扫踢，魏子钦开始尝试砍腿了。其实早就该砍腿了，如果砍得早一点，限制对方的移动能力。恐怕这个比赛啊早就结束了。我强烈建议让这个佩查差啊和我们中国的著名少林武僧一龙大师打上一场，2个人对着打啊，谁也别防守，看一下谁更抗揍。我相信这个比赛啊绝对会票房极高啊。好，比赛结束。这场中国咏春拳对战泰拳的对决比赛结果，我相信没什么悬念啊。最终的话没有问题，恭喜魏子钦。但当然，这个瞧不起我们中国武术、瞧不起中国人的佩查差呀，虽然说他很狂，但是他的抗击打能力啊，的确是令人感到敬佩。好，比赛到此结束，咱们下期视频再见。